大家好，我是文瑞啊。最近这两天有一个消息在网络里面引起了非常多的这个关注啊。这个消息呢，就是我看在 X 平台里面有很多人在传这个消息，它基本上已经是确实的一个消息啊。什么消息？就是根据俄媒的这个报道哈，俄罗斯这个国防部的高官22号在莫斯科与中国解放军陆军司令员李乔明会面。大家可能看到很多照片，包括很多这个视频哈。那这个李乔明穿着这个绿色的那个解放军的这个军装，然后到了这个俄国去，对吧？等等，这个画面非常清晰。然后呢，重点双方讨论了当前两国共同关心的军事合作议题。那这个大家就可以想吧，什么议题啊？是不是？是不是这个一尊又要加速了，是吧？是不是要把军队派到这个俄国去啊？很多人可能就要这样的想法，我觉得这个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一会儿我给大家分析啊，就是最近这些天，这个习近平这个就从北戴河回来以后现身以后，发生了这个很多很多很多的这个事情啊。先是这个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包括国务委员这个陈宜琴到了这个俄国去，然后呢就是李强到了这个俄国见了普京以后，前后说的那些话都是一些大词儿啊，对不对？什么历史最高水平啊，什么战略合作伙伴关系啊，那就不得了了，就是那样的一个状况。然后我们就看到这个中国解放军陆军司令员李乔明到了这个俄国去，对不对？谈到的这些事情啊，那很多人就会想，到底是这个。怎么回事啊？是不是有人想，是不是这个一尊要介入这个战争啊？这可能性是不是越来越大了，对吧？很多人可能在想，对不对？一尊你接着加速啊，你这么做，对吧？它对中国老百姓来讲可能是一个好事，因为这个党啊，一这么弄的话，可能也就最终也就要就不行了。大家可能都在这么说哈。而且呢，就最近吧，看到这个消息，就是说这个李乔明去这个事儿，大家基本上可以确实，然后还看到一些消息，但这些消息呢，就是大家都是在传。但是呢，好像也有它的这个道理所在，就是说，为什么最近蔬菜的这个价格涨了这么离谱，对吧？黄瓜一斤都6块、7块，甚至8块钱，豆角啊，什么这个茼蒿啊等等，涨得非常快。然后呢，今天就看到一个消息，说这个说为什么呢？说很多这个蔬菜啊都被运到了这个俄国去，那为什么运过去呢？那大家自己去想象呗，对不对？到底要干什么那边？然后呢，今天还看到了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呢就是挺让人震惊的，就是有很多中国年轻的，这应该是军人，到了俄国去了，也排着队搁那背个包，对不对？在那走路，到底是因为啥呢？是不是？所以说等等这些事情吧，就集中到一个核心点，一个关键点，是不是习近平要继续加速？是不是习近平要派这个军队直接介入这个俄乌战争呢？是不是这样？但是谈到这个事情有没有可能性呢？对不对？我觉得可能性还是有的，可能性也不是100%没有，就可以从三个方面谈这种原因，谈这个可能性哈。第一个原因是什么呢？就是这习近平可能确确实实是有什么小辫子被普京抓到手里面了，对吧？就是他已经变成普京的这个木偶了，对不对？牵线木，我让你怎么动你就怎么动，对不对？否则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对吧？这可能是普京他有一个什么方法吧？对，因为这些年他们接触的太多，各种各样的这种信息啊，各种各样的秘密都掌握在普京手里面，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个时候习近平你也不得不就范，没办法，你就得听人家摆布，让你怎么样就怎么样。现在整个，普京的状况是非常非常糟糕的，他是需要不仅仅需要什么原材料啊，什么零组件的这种支持，他是需要你直接，对不对？在军事上支持我。那这个时候呢，习近平没办法呀，对吧？这是第一个原因哈，第二个原因就是习近平内心那种极度的这个恐惧，对吧？他感觉极度的这个无助，一旦他这个北方老大哥倒下以后，直接第二张牌就是他，对吧？全世界要开始对他进行大规模的全方位的，对不对？围堵，那习近平心里面他多么多么的这个恐惧啊，多么多么害怕啊，是不是？所以说呢，他得想办法，哪怕是一条道走到黑，我也得支持我这老大哥，直接。想办法看看能怎么样能够站在这个一起，对不对？这就是他很有可能的这个出兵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第二个原因吧，第二点。那么第三点原因呢？我想这只是我的想法了，仅供大家这个参考。就是什么呢？习近平他这个个性，就习近平他在受到某种程度上的这种打压，习近平受到某种程度这个权力的这。种控制之后，它的反弹以后啊，它就会做一些出格的这个事儿。就最近这些天吧，到底发生了什么，咱们不知道啊。就是二届三中全会以后，
到底发生什么咱们不清楚，可能应该发生一些，比如他身体方面的，或者是我一直猜他可能权力受到了某种挑战，然后他可能通过他的各种各样的这种权术斗争啊，又把权力重新拿回来了，然后呢他就会做出一些破格的事情，做出一些极端的事情。就这个习近平就这些年我一直观察他就是这个样子，对吧？你比如说在2022年四月份，当时四月末就有一些声音和习近平的这个坚持的方向就不一样了，然后到2022年的五月，应该是5号，政治局常委会，然后就习近平就坚持总方针不动摇，同一切同总方针这个不动摇的什么什么什么斗争，反正大家应该大家知道。然后后面就发生了很多这个很奇怪的事情，包括这个二十大那个时候，估计习近平也受到了某种程度的这个阻击。结果呢，他最后大获全胜以后，就把这个胡锦涛给这个架出会场，包括后面直接到这个延安去，对吧？宣誓等等，他就会做出一些这个极端的这个情况。这样的事情很多，你包括再往前说，像这个当时中美贸易争端的时候，当时刘鹤已经基本谈差不多了，就他做出了所谓的很多让步，然后习近平十分的这个生气，气得不行，把全部都撕毁，然后呢就开始跟美国大打出手。大家应该有印象，包括香港这个事情，咱就不多说了，他就是这种性格。那这次呢，对吧？我又拿回了权力了，对不对？我就是要按照我的这个方式一意孤行，能怎么地吧？是吧？他现在其实说他走极端，其实他也是好像也没有别的更好的棋可走，他就是那么站着等着这个普京倒下的话。你想想它会是一个什么状况呢，对不对？所以现在吧，整个这个国际局势啊，真的是走到了一个非常非常危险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中了。反正我是这么分析啊。然后今天呢还看到另外一个消息，就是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啊要在下周到北京去。然后呢他为什么去北京，我看到有报道说他是为了安排这个拜登和习近平的一个见面的一个准备。当然这里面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个因素，就直接去，对吧？就是下这个最后通牒，对吧？别怪我们没告诉你们，可能有点这么个意味哈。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就是很像是在四月份四月末，当时那个就布林肯到中国去嘛，对不对？然后当时也是谈的也不太好，然后布林肯最后扔一下狠话，对吧？你们不解决，我们来解决，就大致这么个意思。后来也发生了一串事情。那现在的话呢？美国其实它的情报机构已经是把所有的这些事情已经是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了。你中共做了什么？你中共正在做什么？你中共要做什么？他们基本上是判断的很好。那么沙利文来说，你们老老实实的，不要轻举妄动，否则啊，我们就会如何如何。那这次咱们看看吧，沙利文是不是也会被这个羞辱啊，或者被做到这个下面去啊？等等，看看到底是一个什么情况，再看看他走的时候会说什么话，你就可以基本看清这个局势了。总之吧，在现在这个时间点，你看这个俄罗斯这边的这个事情，它不能再这么一直拖下去了，不能再这么一直拖下去，肯定它会有一个这个了断。那么在这个了断当中的话呢，那普京肯定是要不行了。那么习近平呢，基本上吧，大家国际社会已经掌握了很多很多的这个证据，习近平心里也知道，我现在不帮普京，对不对？大家也会针对我，对吧？他这个事儿已经犯到那种程度了，对不对？那就莫不如我就一条道走到黑吧，看看我就赌一把，看看是一个什么情况，拉着整个中国的这个国民呢，整个中国的经济啊，拉着这个体制，对吧？拉着这个军队一起赌一把，看看到底是一个什么情况，有可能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啊。当然这一切吧，也都是我个人的这些分析，这个仅供大家参考。反正这些天吧，你看这习近平非常非常活跃啊。整个这个加速的这个状况又开始全面开始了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哈。整体呢这一就说这么多啊，咱们这个下次节目再见，谢谢大家。